注意的，不要戴隐形眼镜。这个我想这个要强调的，就是说这个是说在这个潜水啦、游泳啦，都忌讳戴隐形眼镜、哦、这个是一定。隐形眼镜放在眼睛角膜上面的时候呢，你如果说去潜水的话，它那个脏东西会粘在这个隐形眼镜上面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的话，隐形眼镜碰到水中的话，它也会遗失掉。你知道这个，我们临床上看到很多什么角膜溃疡啊、哦，因为你戴下去的话，第一个对眼睛不好，第二个对隐形眼镜也不好。哦，你如果说是日抛的，那还好啊；如果说是你这是长戴型的，哇，你戴蛙镜到游泳池的话，游泳池有你知道有很多的这个。那个消毒的药水、哦、它有很多的离子啊，在上面的话会粘在隐形眼镜上面，隐形眼镜的寿命就会显减少。现在就说有两种人比较要注意的啦，第一个是青光眼的人、嗯、第二个是高度近视的人。那我们知道说蛙镜的选择，其实它能够选的这个度数是不多，不戴隐形眼镜呢直接戴蛙镜的话，怕蛙镜的度数不够，其实这是不用担心的。也就是说你就算近视800 1000、哦、你就选它最高的这个蛙镜的度数、哦、例如说你1000度的话，其实你选800就可以了，不必要蛙镜的度数一定要跟你的眼镜或者隐形眼镜相匹配、哦嗯、那这个度数适可、哦、它可以少一些是没有关系的、嗯、因为你不管配的够还是不够，其实你戴蛙镜到水里面其实都是看不清楚的啦、哦、所以说其实是无所谓啦，你度数差个200度300度其实是无所谓啦、